昨晚呢，远在他乡的20多年的老同学突然给我来了个电话，他说啊，有件事让他很头疼。部门里呢有个同事一直在跟他找别扭，各种打压排挤，手段很卑劣。我的老同学啊是个很有涵养的人，这件事让他忍让了很久，今天呢实在是忍不下去了。他打算明天啊亲自找这个同事当面摊牌，警告他以后不要再无理取闹，否则他也会以牙还牙。我和他电话里聊了2个小时，他的语气啊一直是义愤填膺，他的情绪需要宣泄，而我呢碰巧是一个很好的聆听者。我问他，那摊牌后你和这个同事还会接触和打交道吗？他说会呀，还是在一个科室里。那我又问他，那你明天威胁他之后，你打算怎么和他相处呢？他沉默，支支吾吾地说，最好能井水不犯河水杯，但估计也不容易，毕竟抬头不见低头见呢。尽管在电话里我依然能够清楚地捕捉到老同学的口气里的那份犹豫。是啊，摊牌、威胁，这些听着就让人头疼的事情，一旦真的需要我们去做，那就更让人痛苦不堪了。那我的这个老同学到底该不该这么做呢？谈判是一种人生思维，欢迎来到谈判思维，我是桔梗，让我帮你摆脱谈判困境。我们依然在让关系更好一点这个系列中，他的思维方式啊，启发自沃顿商学院的谈判乐天派。让我们回到视频开始的故事里。显然我的老同学面对的是一场不可逃避而又十分艰难的沟通困境。在一个纠缠了我们很久的沟通困境面前呢，我们会逐渐的被耗尽耐心，最终啊我们都会选择摊牌。我们摊牌时的心态通常是这样的，我实在没法这样维持下去了，咱们一次性谈清楚，不能相处就拉倒。大部分时候我们采取的语气和方式都带着威胁。我给他的建议是，如果这个同事还是你接下来很多年需要相处的那个人，威胁啊是下策。我们曾在开普谈判系统中介绍过抚育心的谈判思维方式，试试用抚育心的思维来沟通吧。所谓抚育心啊，是要求我们能够做到安抚对方，培育对方，在精神世界滋养对方，让对方形成积极向善的、宽容谅解的、欣赏赞许的心态。而抚育心着重表现在你的语气上。如果我的老同学是这样的语气，我告诉你，别以为我好欺负，下次你再这样，我也会让你生不如死。估计啊，这个同事关系就从此完结了。那么下面这样说会不会更好一点啊？李哥，相信我是有什么地方做得不好，让你难做了。咱们共事8年，难道今天这点情谊就要断送了吗？告诉我哪里做得不好，给我一次机会，也给我们的过去的情分一次机会吧。当然，这件事后来我并不知道我的老同学是否解决了他的困境，但我相信他一定没有选择威胁和摊牌的方式。要知道啊，有一种说法，把人们之间的关系比作情感账户，完全陌生没有了解的2个人之间，账户余额是0。每做一件改善关系的事情呢，就会在双方之间的感情账户中啊存入一定的金额。当然，每做一件损害关系的事情，就会从双方之间的感情账户中扣除一定的金额。感情账户中的余额越多，双方的关系越紧密，反之则越疏远。有一种行为的杀伤力非常的惊人，可以瞬间让2个人的感情账户破产，它就是威胁。请注意，威胁在谈判思维里啊，并不是一个贬义词。对谈判思维来说，威胁只是一个非常强大的谈判工具，它的强大在于真的立竿见影。比如你的老板跟你说，你这个月的业绩如果完不成，你就给我滚蛋，你几乎没法和他抗衡，你还得想尽办法去完成他的要求。请注意啊，你的老板可以这么做，你却不行，这是为什么？因为他威胁你的成本很低，而你威胁他的成本就太大了。如果你能明白这个道理，你就能进一步理解，虽然威胁作为谈判工具的威力很大，但你却没法经常使用，就是因为它会带给你很多的后果，其中的一个后果就是你和对方的关系彻底完结了。我们说，
轻易不要去威胁对方，除非你面对的沟通对象是和你今后不再有交集的人。比如两口子离婚，基本上一场离婚撕破脸的几率是非常高的，因为双方都抱着老死不相往来的想法。但大多数的时候，尤其是在有孩子的情况下，离婚时采取的威胁依然会给双方的关系带来巨大的破坏。而如果是今后还要打交道，还要天天碰到的人，威胁基本不应该出现在你的谈判工具的选择中。这也是为什么在家庭的沟通困境中，我们从来不会建议你去威胁你的亲人。有的时候啊，我们其实并不想去威胁，但我们说话的语气却说的像是威胁，这就更荒唐了。看一个例子啊，Emily 啊得到了老板的赏识，刚刚升了职，工作压力却更大了。她呢又要照顾孩子，又要兼顾新的工作，这让 Emily 啊忙得不可开交。于是呢，她打算和老公威廉商量一下，让老公可以多担待一些家务和照顾孩子的责任。而老公呢却接受不了，因为以前啊都是威廉作为家里赚钱的主力， Emily 照顾家里，而现在的威廉啊事业低迷，老婆又蒸蒸日上，这让威廉十分的不能够接受。Emily 打算解决这个问题的一个思路是谈判矛盾术。他打算引用威廉的一个大哥乔治的例子，因为乔治大哥啊就是一个曾经创业起起伏伏却坚持不懈的榜样，他还独自把家里的孩子照顾得非常好。而威廉呢一直很敬重乔治，把他看作是自己的榜样。Emily 希望通过这样的引用啊，来让威廉心中产生矛盾。既然自己的榜样可以这样做，那么自己承担起家里的责任也并不会被别人瞧不起。好，问题来了，Emily 唯一要注意的是自己的语气。她有两种说话的方式，一种是威廉，你看看人家乔治大哥，你还有什么好说的？另一种是威廉，你看乔治大哥这么多年所做的，我相信你也不会比他差。你看，同样的沟通目的，同样的谈判思维，仅仅是语气的不同，效果天壤之别吧。第一种的语气里，不知道你听没听出来，隐含了一丝丝的威胁，似乎在说，明明人家都能做到，你还要找借口，我不想和你多废话，你答应还是不答应？而这层淡淡的威胁并不是 Emily 的本意。显然，第二种带有抚育性的语气要好得多。应该说在让人际关系更好一点的思路上，谈判矛盾术是有应用的机会。让我们回顾一下矛盾术的核心思维所谓矛盾术，其实就是让对方自相矛盾。它利用了心理学里认知失调原理，来让谈判对方遵循自己的标准，从而达到我们的谈判目的。以子之矛攻子之盾。可问题是，在处理人际关系的时候，矛盾术所援引的标准让对方心里产生了矛盾，从而让对方自行妥协，这里有一定强迫的意味。如果此时你的语气不合适，非常容易让你们之间的关系走向恶化。再来看一个例子，谢里夫阿塔正打算和自己的一个哥们儿出去吃饭，可是呢，他的女朋友莉亚却不答应。莉亚仅仅见过谢里夫的朋友一面，他就觉得这个人看上去不像好人。莉亚不希望自己的男朋友和这样的人继续交往。显然，这里存在着偏见，比如以貌取人。谢里夫呢，心里盘算着可以用矛盾术来引导莉亚的思路，比如莉亚的朋友在被他评价的时候，是不是也可以以貌取人呢？谢里夫相信自己的女朋友可以认识到自己的非理性，但同样接下来的问题是，谢里夫有两种语气可以使用，一种是莉亚，你的朋友都是好人，那我的就都是坏人吗？另一种是莉亚，你的朋友我都是接触很多次后才知道他们有多优秀的，难道你不相信我也有同样的能力交到这样的朋友吗？你看，同样的沟通目的，同样的谈判思维，仅仅是语气不同，效果天壤之别吧。第一种语气里，不知道你听出来没有，也同样隐含了一丝丝的威胁，似乎在说，我的朋友不比你的差，我不想和你多废话，我就是要去，你想怎样？而这层淡淡的威胁并不是谢里夫的本意，显然第二种带有抚育性的语气要好得多。你看在今天所有的例子里，你都可以把一个原本更像是威胁的语气转化为同样具有谈判力却能让关系更好一点的措辞好了，你将会在这个系列里看到更多有关让关系更好一点的有趣讨论，记得关注我，
这里是谈判思维，我是桔梗，下次见。